晚上九点，小货车缓行在海拔1300公尺、云林草岭石壁的狭小山路上。荣获31届全国模范农民的吴如莹夫妇，正要去山上的孤寮当保全。旁边都是竹林，对啊，只有这一边不是，那个以前整边都是竹林。透过微弱的灯光，只见整片枫香椴木上蹦出朵朵鲜嫩厚实的美味香菇，感觉就像在童话故事里，只是里头真的有采菇贼捷足先登。凹洞那个都是阔鱼吃的，你看吃一个洞啊，它在那边很小只，回去加菜。今天会抓到那么大只的吗？有啊，夏天都是这种比较大的。不过好在因为用的是有机耕作，孤寮里也有阔鱼的天敌。孤寮里面有一种钝头蛇啊，钝头蛇它很喜欢吃阔鱼，那其实它没有毒，它很温驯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在采香菇的时候，有时候没注意这样子拔就会抓到蛇啊。巡完孤寮已经11点，回到半山腰的家，陈安讲没进家门，直奔这里。他心里头挂念的是已经烘烤了一天的椴木香菇。现在就有闻到那个一些香菇的香气哦，有没有？比较大的它比较慢嘛，哦，就挑来它热气比较近的地方。陈安讲坚持用龙眼木下去烤香菇，才会有淡淡的甜香与木头香。由于椴木香菇得经过10个月收成，在这最后时刻，陈安讲干脆就睡在路边的汽车旅馆里，用个闹钟半个小时一个小时起来一次，看看那个温度会不会太高还是太低，就是要在车上睡觉。云林草岭石壁聚落位在海拔1300公尺，由于整个村落位在一片巨大的岩石块上方，因此得名。这个地方常年云雾围绕，日照短，从日治时期就以种植香菇闻名。但是后来树木不能砍伐，加上太空包盛行，当地的香菇产业慢慢被种茶取代。不过还留着一户三代的菇农继续坚持下去。忙着帮枫香木钻洞植菌的是6年2班的陈安讲，一根木头得钻上快30个洞，再把香菇的菌丝植入木头当中。不是用手工，啊，现在有机器，就比较轻松一点。对啊，不过这个台机器差不多7公斤，也是很重。植好的椴木就得这样一根根先摆在住家附近的菇寮里头，让它走菌。